我也说不上来这句话是什么意思，但是真的真的太喜欢了，没忍住，还是想分享给你。原话是：躲天意，避因果，诸般枷锁困真我。顺天意，成因果，今日方知我是我。一朝悟道，见真我，何惧昔日旧枷锁？世间枷锁本是梦，无形无相亦无我。